八字算命术雅称八字命理，是基于生辰八字推算的一门占卜术。向大家推荐一位研究八字命理20余年的道长，擅长八字算命、居家风水布局、灵符法事。道长微信：20882988。立夏至，暑气来。在明代，立夏这天，天子会赏赐冰块给大臣。今天看来轻易可以得到的冰，在没有制冷技术的古代，实在是个稀罕之物。3000年前的商周时期，宫廷就有专门掌管冰块的官员，叫伶人。《周礼·天官家载》记载，每年12月，伶人命令下属到江面、湖面上采冰。由于保存环境方法的限制，这些藏冰的2/3都会在使用前自行融化，因此要采集远远多于需求量的冰块，才能满足宫廷需求。采来的冰块主要用于皇室祭祀、宴饮、消暑、保鲜等，天子也会拿出一部分赏赐给身边人。天子赏赐藏冰有等级之分，只有大学士等皇帝亲近之人得到赏赐的机会较多，还有官职很高、年龄达到70岁的退休官员，也有机会在夏季得到皇帝赏赐冰。其他官微或罢官之人就没有这种待遇了。藏冰不只为了消暑，还有一个十分奇特的用处，用冰寒尸。在天子或王后去世后，为了让尸体供子民敬仰，要在尸床下置放冰块来降温防腐。达到某种级别的官员也有享用赐冰寒尸的特权，这是等级的象征。《礼记·丧大记》中记载，自天子以下至大夫有用冰寒尸的特权，比大夫更低的士就没有这样的特权了。到了唐朝，规定3品以上的官员在暑月去世时赐冰，这些规定体现国家对高级官员的体恤和关怀。世间有多少事，就像这冰块，原本清清白白，偏偏被附上万种意思。